喂，我是林英杰。你好。明天中午我想请你吃饭，不管你会不会来，我都会等。是被在肩上的梦想，想不熄灭却靠不近的星光。学伪装，学坚强。虽然我跟你还不是很熟，有为什么是我觉得你有点怪怪的。今日嫁过来，最幸福的等待。他现在是我最重要的东西。明天见。累了，你就回家，回到那一年的幸福时光。